舒坦。腿没事，真跳啊！舒坦，真跳啊！真跳啊！这盏写着雨字的天灯，比当然了，虽然现在雨家低调了很多，但当年还是颇有威风的。这个景色，玉主制造了，哼，你就不能承认？既然如此。导演，这个场景是不是比想象的还要壮观？按照雨家惯例，此时此刻应该赋诗一首。雨林设计，等等，我感觉有些不对劲。那是我等月师所受之苦，永不玲珑雨雨幽泉。慌啥？我从不慌。你该吃点教训了。腿没事。归龙，攒手缚喽。萧然的攻击性似乎越来越，情况很不对劲。慌啥？我从不慌。舒坦，腿没事，
皇上，我从不慌。导演亲自当动作指导。萧然，你是你？二爷爷，雨冰，冷静，这个雨幽泉只是个幻想，你看。断搏，熬凤凰在哪儿？我很忙的，你该吃点教训了。这点本事还想压榨我？慌啥？我从不慌。啥活儿？
攻啦！开机，开机而已，你还真打、啊？富婆在哪？回龙，咱首富喽！我就不打你，开机！月落西窗，狠无绝期，飞龙，留名影史的一击。开机而已，你还真打？啥活儿？皇上，我从我来打工啦！富婆在哪儿？我很忙的。开机！啥活儿？飞龙，这点本事还想压榨我？皇上，我从我。开机，开机而已，你还真打、啊？富婆在哪儿？来打工啦！归龙。妖哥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开机，归龙，准备杀青。你还真打、啊、啥活儿？来一包吧。来打工啦，打人不打脸。开机。曲终人散。Don't forget to subscribe!